下次上课啊，我要听到这首曲子的开头跟结尾。要多多练习。好。老师，对不起，我今天迟到了。没事啦，以后不要再这样。好。多练习。先走了。老师路上小心。叶先生，刚刚徐同学请我把东西交给你，因为你在上课，所以他就先走了。晚安，谢谢。慢慢靠近 ，Then nothing can be me 决定，我和你的续集就只为你唱，不断重复，快放。走在这次8点钟的操场，汗水不只代表成长，它还冲洗掉所有迷茫，宇宙漫步，张开翅膀，做自己，拼了命，不怕那点梦醒 ，Never giving， 目标固定，有你的心。 当我成为星星，漂泊在银河里，只为闪烁着你，守护在你前行，默默陪你回家的心情。想你 as the night， Let me love me， 慢慢靠近 ，And the sky keep 任你拉近，与和你的距离随着风流浪，声音还在回荡，慢慢靠近。 红光，我们回来喽。妈，你们怎么提早回来了？事情做完就回来了啊。哎，你这几天有没有乖乖的？有啊。怎么觉得你好像要变瘦了耶？有吗？这个蛋花汤是怎么回事啊？我最近发现这个，不要吃这些不营养的。哎呀，最近功课怎么样啊？有没有什么问题？爸爸在跟你讲话，你东张西望的。你每个老师都跟我说你上课不专心，没有一个在夸你的哦。都已经只考上海城了，你可不可以有一点自觉啊？你给我听好，快要选学生会长了，我和你范叔叔讲好，你可以找他儿子瑞豪帮你，不要再让我失望了。好啦 ，relax， 不要把员工那一套用在儿子身上。坐下。外送快到了，我妈订了上次你说很好吃的那一家 pasta，
我还帮你订了招牌红酱，它的肉酱非常多，可以帮你补充蛋白质。而且我最喜欢的就是它还会附一盒那个沙拉蔬菜，营养满分。啊，给你看一下我们下南部的照片。哎哥，我那个音档传给你，你再帮我听一下。哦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徐启章小朋友，你要去念 Berkeley 哦？啊？有在想，想去就去啊。这学费很贵吧？学校会补助全额奖学金给我啦，只要我选上学生会长的话。那你选得到吗？我还没有报名呢，干嘛不报？担心你呀、担心我什么？担心这个面瘫，还有担心你不会照顾你自己。徐启章小朋友，我已经满18岁了，我已经长大了，好吗？你看一下这间店，徐妈面店是我开的，我最会照顾自己了，好不好？有梦想就去追求，勇敢一点。现在，请你去打烊，不要一直在那边偷笑。好啦。月光，你要参选啊？其实我想跟你说一件事。什么事？就是我的梦想是去读国外的音乐学院。很好啊，听起来很不错。但是我怕我出国会造成家里很大的负担，所以我前几天听老师说，如果我当选学生会长的话，学校就会给我一笔奖学金，我就可以出国留学。所以我在想，要不要试试看？要啊，当然要试试看，这么好的机会。你不会介意吗？不会啊，为什么要介意？反正参选学生会长，本来就不是我想要做的事情，是我爸要我参选，我不想让他失望。赶快填一填，不要犹豫了。一加油！